谢谢。我得跟各位说晚安，再会。我觉得是个最骄傲的夜晚，希望这次不是最后一次的演出啊、因为今天做了一个很成功的演出，希望以后台湾的演唱会都是这个样子，所以大家买票都买得心甘情愿。 OK， 自己保重一下，然后心情放轻松。谢谢，是一个好大哥啊。我们跟他在一起，我们觉得我们很高兴，也很幸福的。希望他能够继续坚强的做他的事情。谢谢你很勇敢，我们大家都祝福你，你一定会康复的。谢谢。谢谢在台湾，就是我最帮我的忙的朋友。I hope everything goes really well here. I'm sure it will, actually. I wish him the best. 他是我的真的很好的朋友。谢谢他努力这么多年啊、哦，很需要就是这样子，像这次这样，大家给他肯定。我希望他还是一样老样子。我相信了，一定会有奇迹。希望我们还有很多机会可以一起聊天。很高兴这次能帮你完成这个最大的愿望跟你的理想。我希望以后我们还有机会合作，不管我没有空，我也会要抽出时间来帮你完成你想做的东西。我一定配合你，谢谢。薛岳，你真的好棒，真的做成功他了，恭喜你！我相信你一定还会有明天。